之前想说是不是因为太胖，可是现在已经减肥下来啊，还是一直打呼，我就不知道到底什么问题。所以我先去大医院的睡眠中心，然后我想说，是不是给医生看一下，说，我是不是真的是呼吸睡眠中止，我要怎么还要动手术什么有的没的。就医生跟我说没有，你睡眠品质超级好。他就说，反正讲很多原因，什么悬雍垂很长，然后鼻中隔有点弯曲，然后他就说睡眠品质会不好。重点是他说这个开刀效果也不好。然后后来我就想说，反正也无法解决。然后算回来之后想说，那这样还是得尝试一下嘛，所以我就上网爬文，就是爬大家都用什么方法。所以你刚刚讲的那个擦鼻子的买过止鼾头带，把你的下颚就是嘴巴弄得很紧，然后这样就不会发出声音，也没效。后来到比较激进的是买那种止鼾贴布，就贴在你的嘴巴上面，那这样也没效。那后来我更激烈，就是把整个嘴巴都贴满，就是想说把它整个密封住，也没效。后来终于有找到一个相对比较好的方法，就是侧睡。但是拜托，你怎么能够控制你睡觉的时候是侧的还躺的？对，反正现在就变成是这件事情是，可能是我觉得一个比较没有那么好的，确实是习惯，然后我想要改变它，可是有点无力吧，因为你一直想要做很多努力，然后我也一直很积极的在想一些方法。